歌手周深，在很多电影当中，他都以自己极具感染力的歌声为故事增色，唱出了世间百态，光影流转。他也一直在用中国好声音助力讲好中国故事。今晚他也将在中国电影华表奖的舞台上为我们带来非常精彩的表演，让我们共同期待。没错，周深的很多歌曲大家都很熟悉，从大鱼开始，包括白蛇缘起，还有姜子牙等，大家也亲切地称他为电影主题曲的专业户。期待今天真的每次见到周深，我都感受到他非常有趣可爱。其实周深你知道吗，网友亲切地称呼你为中华小曲库。哦，对，就说你对歌曲非常了解，所以今天来到我们的华表奖，也想考考你，有没有哪首电影歌曲可以代表你此时此刻的心情。电影歌曲，嗯，但我其实觉得今天晚上舞台上要唱的更适合，但我现在想到是另外一首，在想你的365天，听你我最爱的那首歌。我觉得就是因为我自己第一次来华表奖是2016年的时候，也是很久，然后再次在应该算是再回到华表奖的舞台上给大家唱歌，然后也是我们时隔4年再次与华表奖相遇，就是非常想念也非常的期待今天晚上。嗯，是的，是不是好听到根本停不下来？所以今天晚上我们要期待颁奖典礼的舞台上有什么特别之处，哪首歌曲能不能先给我们透露一下好不好？应该是一首非常美好的一首歌，明天的世界更美好。嗯，然后也是我跟祖儿老师第一次合唱，我希望能够给大家去放大这首歌的美好和希望，希望大家都能感觉到这首歌的美好。好，没错，明天的世界更美好，明天的中国电影更美好。谢谢周深，谢谢，请您好好休息，谢谢。谢谢